最重要是头，你要稍微往这边侧一点，哎，侧一点啊，手再放下一点，好。春晚魔术大家都见过吧？现在呢，我要去找我一位春晚魔术师朋友，让他配合我给大家变一个魔术。这些呢，就是一会儿变魔术的道具了，用这些变一个大变活人，大家猜猜怎么变？走，这就是今天我们魔术表演的剧场，上海的共舞台，这里已经有了100多年的历史了，据说梅兰芳也在这里演出过。我先给大家表演一个魔术啊，别眨眼。每个观众都要领自己的身份牌，我领到的是堂妹。我们演出现在开始。啊，真香！大师深思矫健，深情。哎，是，这人是真的在这里面吗？这样，你先进去，我指导一下你，好不好？行行行，慢一点啊。啊，要是头，你要稍微往这边侧一点。行，对，往这边，哎，这边侧一点，哎，这边侧一点啊，手再放下一点。好。什么？这叫现实版的夺命十三枪！来，掌声欢迎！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这回我已经学会了啊，下回，邓老师进去，我来斩。啊！